哥呀哥哥，不要来吵我，我们正在努力和你。你看我们两个感情多么好，哥哥妹妹头跟头都要碰在一起。哥哥终于走了，呵呵，还给我喝奶的空间。珍珍，妈妈不是请你帮我把螺放在椅子上吗？没有螺。阿妹，你在耍宝吗？加油！对，其实他们两个刚刚是并排，是哥哥从中间一直给人家挤进去，他们不得不让出一个位置。你打你那个吃完了，捡起来，为什么在那里？妹妹，你没有认真喝哦，妹妹，还剩一点，加油！啊，妹妹，加油！妹妹，妹妹，加油，加油，加加油！妹妹，妹妹，加油！加油，嘿！加油，嘿！加加油，嘿嘿嘿！我们是可爱的啦啦队，帮小选手加油加油加加油，帮妹妹加油。把小雨带走，小雨嘿，穿天鹅。